当乐乐睡觉的时候，就轮到青宝和青仔互软。两兄妹互为丰容。你来我往，青仔你是哥哥，下口轻点。两只玩得正开心，奶爸突然来丢了两根笋，一边丢一边引导青宝和青仔朝中间走。青仔收到奶爸指令。 带头朝前走，妹妹青宝赶紧跟上。前方有好吃的。为什么又吃笋？刚刚吃过了呀。你不吃我吃。奶爸刚丢完笋，在众多安保人员的簇拥下，一行外宾接踵而至。不清楚是哪国政要还是某个国际组织参访熊猫乐园。难怪奶爸让青仔青宝别打了，注意一下形象。 乐乐跑进内舍睡大觉，青宝又跑一边去。但我们青仔坐端正接待外宾了。年纪虽小，但却是天生的外交官。青宝被哥哥给拉成小花猫，这阵子估计有点含羞。